此处已是魔道附体，远离前线，戒备不算太严。看来那传送阵还未被发现。 南宫吧，他来这里做什么？这位好像是演狱宗的南宫前辈，不如请前辈到门中喝杯茶，也好让晚辈略尽地主之谊。没兴趣，没心情，没时间，不想死的就赶快滚。